明子兰，这边还有个问题，您这次回国除了您刚才说的事情之外，您还有什么计划吗？还会见一个老朋友。但我看瑞瑞这次回来就是冲你来的，打算怎么办？没打算怎么办？他现在取得那么好的成绩，不是挺好的吗？你说你们啊，是不是要再续个前缘啊？你瞎说什么呀？我跟他从来就不是那种关系。你不觉得是这种关系，人家可不觉得。依我判断啊，他这次回来十之八九就是这个原因。别胡说。你说。哎，你们在聊什么呀？哎，跟你无关啊。嗨，晶晶。啊。你穿睡的样子好可爱。哦。哎，你赶紧回家吧，别没事就赖在我家里。明天艾利克斯还要来我餐厅进行资格审查呢，我还得早起准备。不行不行，我今天就是要跟晶晶睡在同一个屋檐下。你看着办吧。哎，林轩，干嘛干嘛？我问你啊，那个 Chef 跟蓝瑞他们以前是什么关系啊？是情侣关系吗？就差一点点，他们就是 husband and wife for work， 是工作上的情侣的意思啊。是吗？嗯。但我怎么听说他们两个以前是一直都是一起的？啊，他们是一起工作。因为大安知道瑞瑞啊，想要当厨师，他们两个配合在一起又最有默契，所以大安就让他留在身边当副手。你别看大安这个人啊，好像面瘫冷冰冰的，一旦呢他把一个人当朋友，也是掏心掏肺的。原来是这样。嗯。嗯。不对。你问这干嘛？哦，你不会是喜欢大安吧？才不是。不是就好。不过就算你是喜欢他也没关系啦。大不了我们，公平竞争嘛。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你赶紧回去吧，别成天赖在这里。明天 Alex 还来我们餐厅审查，我们都得早起做准备。啊，你赶紧回去吧。我不用早起啊。啊，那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啊。晚安。